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我是天山传道。今天是很有恩典的一天。其实我在光里的团契啊，就是有一段时间是失去信心的，因为我觉得好像来的人都不是那么的渴慕，好像来的人都只是在打发时间。但是当我在星期日，当我们那一天的音乐见证会结束，我们要去发馒头，我特地绕到一个他也一个阿姨家，然后我就因为我就会去关心他说，那你们今天你们怎么最近都没有来团契啊？今天音乐见证会你们听完感觉是什么？然后我就特地绕过去，然后就是关心一下他。然后他就跟我分享说，你们今天音乐见证会啊，真的很喜乐真的很喜乐不是那种短暂的喜乐，是从心里面发出来那种喜乐，我就听了觉得很感恩，我觉得哇，上帝真的在这当中做了你奇妙工作，摇动了许多人的心，使他们真的能够从心里面这样子得着真正的喜乐跟满足跟平安。然后我就觉得这句话激励了我许多，也激发我我要跟上帝就是要求更大的信心，就从属天的信心能够加添在我身上，让我在带团契的时候不是凭着我自己，乃是要完全交托给上帝。所以我今天开始是带敞开小组的教材，然后我在那边带的，今天的主题是你现在幸福吗？我也在问他们，你现在幸福吗？然后他们回答我，当然就是不太幸福，因为我们家什么都就是他们也分享到，水灾过后家里的什么家具啊什么都没有，所以他们觉得不是那么的幸福。然而我跟他们分享说，有些人的幸福呢，是因着物质，所以他们觉得很幸福；有些人是因着金钱，他们觉得很幸福。但我告诉他们，真正的幸福不是眼见的这些东西，乃是你心里面真的能够得到那份真正的平安跟满足。我觉得很感恩的是，他们好像今天我跟他们讲完，就是跟他们分享这些东西的时候，他们好像陷入一种沉思的感觉，一种若无所思的感觉，好像他们在反省着他们自己的生命，是不是真的需要得到那份真正的平安？是不是真的需要有上帝在他们心里面？我就觉得看着他们表情，我心里面就是有一种呼求的声音。我觉得上帝你要来帮助他们，你真的要帮助他们，使这些人不是单单的来这里，不是单单来打发时间，乃是要真的打开他们的心来领受你的话语，打开他们的心来接受你的爱。那当我就是团契分享完的时候，我也是就分享几首诗歌，让跟他们说，就像我就跟他们分享了比较特别，就是那些无力敌外这面，然后他们就跟我说到，那一天星期日啊，那个那个查甫的分享那个故事啊，什么囝啊，什么老爸那个浪子回头的故事啊，他们觉得好感动哦，因为他们说那个不管孩子多么的坏，但是他的父亲永远会在他的家门口等候着他，会在外面这样观望着，就是一直在他们家这样子守候着他的孩子回去。我就抓住这个机会，我跟他们说，对，我们的上帝也是这样子的等候着我们，不管我们是多么的坏，不管我们是多么的想要分这个家产，就这样离开了上帝的家的时候，但是上帝还是依旧会守候着我们，甚至将他最好的祝福给我们，在我们身上。对，就抓住到了这个机会，因为他们听了这个故事，他们觉得这个父亲的角色实在是很吸引他们。我跟他们说，这个父亲的角色就是我们天父。为什么我们要叫上帝叫爸爸？就是这个道理，就是这个理由。因为我们的父亲不会离弃自己的孩子，因为父亲不管他自己的孩子多么的坏，多么的想要离开这个家，他父亲依旧会在家的门口守候着，依旧会在家的门口
就会在教会门口等候着，他不会放弃我们，他的爱永远会在我们当中。对，然后这是今天在团契的分享，然后之后就是到要去今天下午的时候就去仁和村，就是接手那个调查的工作，然后我今天就跟淑珍传道就走了一段路，因为我们没有什么交通车，然后我就从其实就是从我们在找地籍的时候，其实也找不太到，因为我打到林长家，林长不是说哦，应该没地了，就是一些理由在推脱在推辞，然后我想说好没关系，那我们就再继续找，结果就碰到了机缘阿公的女儿，然后他说这堆，他就跟我们讲，然后就顺利的找到那个地方，我就突然才发现说哇，原来这个地方，原来仁和村这个地方，如果真的不是让我们遇到那个领长，我们真的只是凭着说我们拥有那个村长给我们的资料，一户一户的去找是没有办法找到的。因为呢，因为我访查那个里呢，他的有一户人家竟然是住在靠近蒙阿波，如果你没有经过田野乡间小路，你是没有办法发现那个家的。有好几户，有2、3户都是在这样的状况之下，都是领长带着我去，才让我找到的。我就很坚持，我就跟领长说，领长我一定要走完。我很坚持说，如果你没有带我走完，你至少把他们的电话给我，你至少把他们电话给我，因为我觉得在那个地方好像很需要，就不是需要这些物资，而是需要真的有人去关心到他们，需要有人去关怀到他们，好，要让他们知道说，原来这世界上还是有温暖，原来这世界上就算经过2、3个月之后，还是有人关心着他们的状况，还是有人关心着他们的需要。我就这样子带着这样的期待，我就跟领长说，领长就陪我一起走。我本来以为领长只是领长本来之前说法只是说要带我去2、3家，觉得他们目前他们没有那个能力再去购买的，他们没有能力再去有这些物资的。我以为领长就是带我到几家的时候就结束了，没想到领长就带我真的走了一大圈他们里。他们林就是在林边国中对面那个林，在那个铁轨旁边那个托儿所旁边那个林，就真的很大。我觉得走起来就真的，有一种之前在光明村走的那种感觉，好像就是走在乡间小路，就这样子走的时候，我觉得一步一步都是上帝带领着我在走。我觉得脚虽然走了比较长一段路，但是似乎这个脚是不会酸的，似乎这个脚就是这样子的，一直在行走，它是没有停下来的，它是没有停下来过的，就好像是上帝在拖住我，他好像带领着我在走，让我要走完这个里，让我要将这个爱带到这个里，好让这个里，他真的能够感受到，哇，原来上帝还是在关心着他们，原来还有一位上帝是在好像外界的资源都断绝的时候，还是有人在关怀着他们，还是这个爱还是要传给他们，还是要在他们当中给他们温暖，给他们快乐，给他们满足。好，这是我今天的分享，感谢光光对上帝，谢谢。